实可以算是公寓界的爱马仕。哇，应该可以吧？可以，因为它装修真的蛮多的。然后它差不多整间都装修了，基本上你看到的地方都是橱柜。然后我们就从厨房开始介绍给你们。叮叮叮，现代人啊，多多，这就是，那这是什么？这是洗碗机，真的很帅耶，这洗碗机。这看起来像洗衣机哦，所以嘛，这可以当做超大个的锅放进去。连锅都可以不用手洗，多好！可以，那我先生，那这是什么呢？这个嘟嘟嘟，然后就可以把我们的菜渣丢进去。然后这边下面就是个打碎机。哦，咚，超帅的这个厨房。就厨房有一点小，所以我们就尽可能把那个切菜煮饭的地方都调整好，然后再加上镜子。真的是爱马仕的整个区域。